不过在土耳其这边，强风就闹出人命了。土耳其伊斯坦堡以及周边的省份这2天遭到强劲的西南风吹袭。土耳其官方统计，到目前为止至少有6个人死亡，52人受伤，还有8个省份传出灾情。除了建筑物的招牌被吹翻，而这阵风的这个强度呢，甚至还吹倒了钟楼。公路上的货柜车也被吹翻，另外还有停在港口的大型邮轮。至于民众，则是有洗衣机被吹走了，在街上上演了洗衣机逛大街的奇景。民众走路滑手机，苦苦追赶他的不是人，竟然是洗衣机。一旁店家工作人员赶紧上前，及时拦下洗衣机。而让洗衣机出来逛大街的元凶，就是近日吹袭土耳其的强劲西南风。路旁建筑的铁皮外墙在强风中突然倒下，所幸路人及时闪避，没被波及。也有民众差点被掉到路上的招牌砸中，险象环生。土耳其官方指出，这阵强风时速超过100公里，已经在8个省份造成伤亡。伊斯坦堡这座几层楼高的钟楼也不敌强风，当场倒塌，差一点就压到汽车。停在港口的大型邮轮也被吹得东倒西歪。公路上货柜车更不用说，被强风一吹就翻，有司机一度被困在车上，其他驾驶人立刻下车帮忙。伴随强风而来的还有大雨。土耳其全国有58省已经进入代表危险的橘色警戒。土耳其气象局预测，强风会持续到1号晚间，而且多个地区气温下降8度，让当地面临又湿又冷的一天。华视新闻综合报道。